大家好，我们是明玲姐妹，我们今天出门找孙子。等一下，我给你看个东西。啥东西？什么东西？啥东西？没看到啥子？哦，CP。啊，好幸运啊！才退的 CP，快看。嘿，才退的。哦哟妈呀！嘿，这箱真的有蛇了嘞！天哪，敢去不？你看这个草这么深。爸爸从这个笼头，你看这个还退了一半，在这个笼头这个墙后头看。哦哟，我的个天哪！喂，有点虚哦。算了，莫去了。要臭味，怕走。这有一根呀。哪里？哎，你故意提高嗓门，啥子意思啊？我想把蛇吓跑。昨天主要是碰到一根蛇，留下了后遗症。哎有啊！哎呀，我来了。哎，看，哦，这种不错不错不错。这个笋子又好吃个。嗯。这有一根儿，你看，这边啥动物吃了嘞？看到没得？看到了，好可惜了。啊，啥东西啊？不晓得。这个还可以。嘿，这根才大哦！嘿，这根藏在笼头，没看到，要不然找不到我们的那个。嗯。嘿，喂，只搬高点。老了嘎。搬那个。老了。来了，这还有根嘞。能的啊？哎。哦，这种安逸。哎，一个呢，我这发现几根儿。发现了几根儿啊？好多很。哎，好大哦。好多很，你看嘛。被吃了。又被吃了的，好多个。哦哟。哎呀，又换个地毯。中了吧？哎，还中了。哎，你看这根没可惜了，被啥子吃了？你看。吃成这种样子了个。不过还有好的。还好看。哎。可以了，啥蛇呀？来看吧。哈，应该不是蛇的话，你跳高高咋的？肉皮都麻了。哎，千足虫。哎，快看，这路边上都有了。哎，你看这个还大哦。还居然没人来搬。看，安逸安逸。居然没人搬。那边还有嘞。还有，这还有。你把背都放这儿，我们等一下供到那后头去找，嘎，男的背背都。哎，耙都掉了，耙都掉了。嘿，还有好重了。有点重了。这几根好。哎呀，我还以为这个多得很哦。结果有小动物跟我们抢伙食了，嘎。咱们去看下金珠子笋子。哪里去哦？有这么多啊！哎，快过完都弄了嘞，怎么我们去看你？你不搬，还是要叫人家搬了，走嘛。好嘛，走吧。老的老了，小的还拿点钱。哪里小的啊？还有2根，给你留到的只有2根了。我看看。哦，知道吧？那儿这全部老了，没法了，哎呀。没得了。嘿，被你说中了。哎，这够，哎呀，收工回家了。对，这么多也错了。我这脚都在淌水了。大家猜猜，姐姐大热天，这么大太阳，她穿个拖鞋是搞啥子？我估计猜不到。认错，我的秘密。